好，过来讲到这个五日节才拄过煞，彰化县政府就积极替彰化县内身心障碍团体以及撇户工厂行销中秋节的礼品，嘛来邀请淡水义甲社义军夫妻做一个新疆中秋礼品的代言人，促销活动现场，过来邀请到各大企业机关团体，甲优质的新疆商品拢总甲展示出来，希望乡亲甲即款礼盒作为中秋节送礼拜托。好看不算的是你的形影一阵风铃声，好听的歌声是咱中华出身的艺人陈随意甲谢依君翁仔某带来演唱，心内免惊我的情在这。在今年中秋还有两个多月，县政府今年提早来替县内九大身心障碍团体甲庇护工厂行销中秋节礼品。大家会想说啊，这过端午哈，那马上在做中秋的活动哦。我要跟大家报告，这几年疫情的关系，真的导致我们的这些机构啦、批屋工厂啊，真的是捐款的这个金额那少了很多。再加上我们有好几处那厅舍也老旧了，也要再做新的一个整建跟这个重建，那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所需要的缺口又更大。那以前我们在做推广的过程中，大家都说啊，你没较早讲吼，啊，我拢去甲别人顶料了吼，所以我们今年就提早了一个月先跟大家讲。王惠美表示，今年是彰化县建馆300年，这九大机构甲团体的中秋礼品，嘛特别推出一份只要300元的精致礼盒，建馆300特别优惠款，只要300元就会当甲新疆朋友的爱心中秋礼砸上去。因为也配合着我们建县300，我们希望更多人共同来参与，所以我们把整个的价格都给当下来。以前呢，他们可能有五六百以上的一个这个产品，那也还可以，你也还可以再订。但是至少我们又为了建县300，那请他们去创造了他们啊属于300的一个这个不是很大，但是大家都可以花得起，然后一起来做爱心的这个产品。王惠美强调，呼吁身心障碍朋友助力，希望社会大众踊跃购买，多多消费。目前企业界已经有第一批的认购，用爱心来照顾身障朋友，和身心障碍朋友上届有来的支持。大众新闻张世良，彰化采访报道。